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风六，跟大家分享一个解决百度网盘无法开启的方式。好，那百度的网址呢，一般会长这个样子。好，我先复制，好贴上给大家看。好，那不管你是复制贴上呢，还是直接进来呢，在台湾开都会出现页面不存在。好，那原因就是因为它有挡 IP。好，那我们需要做 VPN 的这个跨 IP 的部分。好，那用到软体就两个，一个是 VPN， 一个是百度网盘它本身的客户端。好，那我会把它整合在这个网址。好，大家可以从这个网址去下载。好，那进来之后呢，这边会有一个 VPN 的地方哦，直接把这个软体打开哦，去做一个下载。好，先把它下载哦。那下载的同时呢，这个客户端的部分呢，我会打开给大家看。我已经下载好了哦，大家可以直接到这边下载。那虽然百度网盘它可以在网页上下载，但是用它的这个 PC 版的话，速度会比较快。好，那下载好打开呢，登录后就是长你现在画面上看到这个画面。哦，现在这边都是空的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好，那这个软体已经下载好了，我们就直接把它打开做一个安装。好，那就是右键呢，先按这个解压缩的部分，好，先把它压缩出来，然后点到里面呢，找到这个档案，这个50 MB 的这个档案，好，这个点开，直接做一个安装。好，那安装的过程呢，全程都是下一步，好，都是下一步。好，那这边要打勾，好，那这边暗示。好，现在已经安装好了哈，我们就直接把软体打开。好，软体打开之后呢，选择这个中继服务器。好，那这边其实有很多个 IP 可以选。好，那我这边教大家最快的方法就是直接点线路速度。好，我们让排序最快的到第一个。好，那这边会有写国家，好，都不管它，我们就选这个最快的。好，直接按下同意，按确定。好，那跳出一个 IP 的话，代表已经跨好 IP 了。哦，就操作其实就是这样子，非常的简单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再回到这个百度的网址，复制，我们再把它贴上去一次。好，那浏览器也不需要重开，只要改好 IP 就可以直接登录了。好，那登录你可以发现有没有，就可以直接连进来了。好，连进来的话，建议大家按这个保存到我的网盘。好，那这边按确定。好，确定之后呢，你再到你的这个客户端 PC 版的这个部分呢刷新。好，刷新之后你就会出现了，有没有？那你就可以去做一个下载。好，那这边呢下载到这个 PC 版之后，好，我先按暂停。这地方呢我们就可以断掉了，好，断掉连接了。好，因为原则上就可以用台湾 IP 去下载了。好，那我现在断开以后就回到台湾 IP， 我们再打开。好，那这边它一样会自动去跑，然后去截取这个数据，好，就可以做下载了。好，所以说以后呢，你的它这边出现了，已经在跑了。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已经有300多 K 在跑。好，那以后呢，你只要这个网址没办法打开的时候呢，好，你就打开软体中继服务器，选择一个 IP， 线路速度最快的，挑一个 IP 连线之后，好，再去提取这个网址。好，那提取进去之后，直接保存到你的这个网盘，然后再到你的 PC 版去做下载。好，简单来说流程就是这样子，非常快也非常简单。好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，希望有帮助到各位。好，那如果有什么问题，欢迎大家留言给Leo。好，影片就到这边啦，拜拜。